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米，又为大家带来新的一期《神界元罪二》系列的视频。上一期呢，我们把两个拦路的抢劫的这个巨魔给打掉了哈，现在我们又回到了这个，一出这个伏魔阵的这个路口哈，我们还有一个任务没有完成。上期小米提到了一点哈，但是就是后来就走岔道了哈，就去打巨魔了，也没有去完成这个任务哈。这一期我们上来把这个任务完成掉哈。我是不是又走岔道了？那个地方比较难找哈，在这边还是在这边？这里不好过哈，不好过可以考虑让菲恩先过去，其他人用这个传送金字塔传过去哈。这边前面就是我们打第一只巨魔的地方哈，但是其实你如果不想通过巨魔的脸啊，这边其实是有一个小路可以走过来的，只不过这个小路虽然走过来，但是到不了这片区域啊，你得可能要用个位移啊，或者是从哪儿跳一跳爬一爬哈，找一找路才能上去哈，就是这样的一个事情。然后这一个小区域里呢有一个小任务哈，这个任务关系到我们伏魔阵当中的一个 NPC 啊，当时我们没有去跟他接任务，但是我们这个任务是可以完成的哈。我们赶紧用一下哈，这个一会儿芬就跑回来了哈。好的，这样就可以传过来了。然后呢，一进来呢，我们可以先开灵视哈，也可以最后再开哈，都是可以的。我们有的小伙伴说让我看一下我的这个加点和我的这个装备哈，我也给大家看一下哈。正好我们也到了这个加点的时间了。首先费恩呢，费恩满了召唤以后，其他的东西就可以是辅助的哈，无论他现在点的这个战场也好，还是其他的这些技能也好，都是为了辅助一些控制或者是一些其他的事情哈。我们现在他的装备给了他一点大气哈，所以我们给他再加一点大气血派。然后就凑两点大气可以学这个位移技能啊。然后其他的这个属性哈，这个属性方面，因为我们一直在说哈，菲恩的这个仙功不够哈，所以我考虑给他点一点智慧。然后记忆要不要加，因为他做了很多辅助的事情之后哈，他的这个蓝位槽是很紧张的，他一定要保证他自己召唤的学派里有一些技能的蓝位，还要做一些辅助的事情啊。所以记忆先不加吧，我们先把智慧给它堆起来啊。这是费恩，然后我们再看看费恩的装备啊。费恩的装备，我把那个交涉的戒指给他带了啊，他现在主交涉和偷窃这两件事情啊。然后这个装备只是加召唤哈，这个主要是为他给他提供一点大气，两点刺杀啊，这都是帮助他这个学一些技能哈，学那个肾上腺素和这个传送术哈，传送术，这个就是纯粹为了战场。他的装备其实很简单哈，就是战场召唤是吧，力量，然后剩下的就是为了他度这个盗窃哈，这个盗窃就是为了这些事情哈，没有什么太特别的。然后武器是一把之前拿到的这个打龙的时候拿到的，其实该淘汰了，但是我没有拿到更好属性的，主要是他加的这个属性非常好啊，所以就加了石暴击啊，这个非常好。然后盾呢其实没什么哈，加了一领袖，我们现在领袖是费恩啊，其实最好就是让费恩加领袖哈，因为他的这个护甲是最高的哈，护甲可以看一下哈，也才300左右哈，反正但是他已经是我们队里最高的了。然后我们的露丝小姐姐哈，露丝小姐姐首先这边的这个技能，我们现在主给他走的是水战啊，之后如果想让他走大气血派也都是可以的哈，再洗就行了，我们现在主的是水战，因为大气的原力技能我们现在还不太需要哈，没有特别大的必要，先不用用。先走水战，水战能给他加这个奶量哈，他会奶人的这个量会增加。然后智慧就不要再堆了哈，智慧，但是他的仙功现在是21，还是比分还是好像还是比分高一些的哈。然后其他的就主智力哈，体质我给他堆到了12点，帮他拿了一个盾牌啊，就够了哈。我们看一下啊，露丝小姐装备哈，露丝小姐装备我就是优先给她堆了一些加体质的东西哈，可能她用不上，但是能加体质的，比如这个衣服还是不错的哈，这个戒指纯粹是为了那加一体质啊，然后再加上这个盾牌本身加一体质，她就可以迟钝了，这样可以给她这个多一些这个生命保障哈。这个帽子好丑呀，但是她加一个治疗仪式这个技能哈，我们要不隐藏掉啊，隐藏掉吧哈，这个帽子太丑了，太丑了。
哎，其他的装备就没什么哈，其他就是堆一堆交易哈。那个我们的洛斯小姐主交易的，哎，这就是洛斯啊。然后，然后是我们的什么啊 ？Beast 啊 ，Beast 也一样哈，也是加智力哈，加智力。然后他的先攻是17，还可以哈，他可以最后动，没有关系的。然后战斗的话，我们现在主给他加的是烈火啊，主加的是烈火学派。其他的大气我们都是靠这个装备来堆的啊，都是可以了，没有关系。哎，这个然后 Beast 的装备的话，我给他堆了两点战场，可以看到哈，这个戒指加了一个战场，然后这个头盔也是加一战场的哈，就是为了让 Beast 有一个位移技能啊，位移技能。之前 Beast 一直苦于没有办法快速移动啊。现在给他学了一个这个凤凰虎俯冲，哎，这就可以了哈。然后我们的西贝尔其实加点是最简单的哈，因为弓箭手的加点其实没有那么复杂，其实就是战场什么时候满了就堆这个神社哈，堆神社，哎，然后你如果想堆这个什么远程哈，这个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我觉得伤害没有这些来的直接，所以我就还是战场是主的是无可厚非的哈。然后他的这个智慧有点不够了哈，他的装备被卸下去了一些哈，西贝尔还是最好第一个动啊。为什么？这个游戏里这个行动顺序哈是己方的这个队伍里哈先判定，己方队伍里的先攻最高的人哈在最前面，哎，然后我说的不对哈，就是己方的队伍的先攻和敌方的先攻先判定谁最高。比如说我们西贝尔是21哈，敌人呢是19或者15，哎，然后就西贝尔就先动，然后敌方那个15的再动。然后我们己方第二高先攻的人在动哈，所以我为了保证我们西贝尔一直是就是整个行动顺序中最高的哈，所以我把他的先攻要堆得最高。为什么？因为西贝尔本身弓箭手他很脆啊，他如果后动的话他很可能会死掉啊，哎，再其次呢，西贝尔有一个天赋啊，就是说当他满血的时候啊，他的暴击率会增加的那个天赋啊，叫什么来着，我们看一眼吧，叫鲁莽之人哈，生命值全满的时候暴击率和命中率加10%啊，哎，为了把这些天赋发挥到最大哈，所以他最好是我们队伍里哎最先动的那个人哈，哎，然后我希望菲恩能是第二个哈，第二个，其他的两个人可以拖后一些没有关系啊，哎，这个就已经解释清楚了哈，有想知道的小伙伴也已经满足了你的要求。然后后面我在加点的时候，或者是换比较重要的装备的时候啊，还会跟大家再进行一下演示。哎，这里呢，我们先准备好这场战斗啊。这场战斗是通过这个拾取一个物品来触发的哈。哎，我们一进来哈，其实这里鲜血的不是特别好啊，那就鲜血就鲜血了。你把这个木盒子捡起来啊，这个战斗就触发了。哎，是几个这个虚空怪兽和一个虚灵化的驯兽师啊。哎，这几个怪兽就是他驯化的哈，可以看到哈，我们的先攻西贝尔判定没有高过这个弓箭手哈，所以是他先动的，我们西贝尔是后动的。他们都是物价比较高哈，这个弓箭手肯定是吧，是我们西贝尔的主要射杀目标。我们上来呢，先放血，哎，放血就是一是加 AP 哈，二是这个增加伤害啊。然后你加 AP 之前你要注意啊，比如说你是独狼或者是什么的天赋哈，你的 AP 点是很，或者是玻璃大炮，你的这个 AP 点数是满的时候哈，你放血这个 AP 就加不上了，所以要注意这一点啊。其他就没什么哈，没什么。哎，我们就两剑秒掉他，可能不能哈？没有，差一点哈，差20血。啊，没关系哈，没关系。哎呦呦，费恩这个血掉的比较多呀。位移技能还没给他学哈，刚才给他点了大气，还没有给他学位移技能。还有一个，这两个怪兽有名字的哈，帕莎和塔莎，但是他们都是，我看这个东西已经没有魔甲了哈，我们可以把它魅惑掉哈，让它变成我们自己人哈，自己人。然后我们费恩的话，要不装个死吧，是吧？费恩拿手好戏啊，就木甲没有了，是不是？躺一会儿哈，躺一会儿，让他打我们的宝宝啊，我们的宝宝比较抗造。哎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小姐姐哈，小姐姐可以先上鼓舞哈，鼓舞是会加各个属性的这个 buff 的哈，体质、力量都会加哈，这样就变相加了伤害。然后可以考虑看能不能控他哈，应该是控不住啊，控不住就随便搞一搞哈，随便搞一搞。
然后我们的 Beast 哈 Beast 离的这个火系的技能都是离得近比较好啊，离得远了就不好用啊，所以火星战才比较好使啊，这个得考虑给他往火星战的方向洗一洗哈、啊、其实因为离远了这个都这些技能都发挥不出来哈、啊、他的火系技能基本都是需要在比较近的距离打的哈、啊、比较近的距离打。然后我们的宝宝的话，宝宝没什么事儿干其实哈、啊、因为这个人的护甲太高了哈，我刚才召完我就有点后悔了，嗯，也没关系吧哈，也没关系，我们可以把他打掉嘛，对不对？这个虽然是驯兽师哈，你看他打起来了哈，这个是虽然是驯兽师，就跟我们那个这个叫什么召唤师是不一样的哈，这个驯兽师死了，他的这个驯化的一些怪物是不会死的哈。西贝尔应该是可以收了他啊，收了他他应该。另一个不叛变吗，哥们儿？啊，你不叛变吗？你不叛变，我也得打你啊！嗯，我们的费恩可以给他控掉了哈，可以给他控掉了。虽然他是友方单位啊，他还处于被我们魅惑了的状态。哎，没打中啊，没打中没关系，我们还有宝宝哈。或者是其实这个队友动的时候他就死了哈，他就死了。真可怜啊，被我们魅惑住了还被我们狂揍，真是可怜。嗯， Beast 的话震一下吧，震荡波，震一下啊，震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直接收了哈、啊，不能，血很厚啊。然后死了以后呢，我们费恩哈、啊、可以通过这个，哎呀，咋还冻结了呢？冻结算了哈，我们换一个人哈，我们其他的小伙伴可以下来了哈，可以下来，捡一下尸体，哎，这些都可以交给西贝尔哈，都是好东西。肠子可以拿着哈，肠子可以做水球，水球有些场景下还挺好用的，眼球也可以合成，哎，我们就合并在一起哈。我们可以开一下灵视技能，看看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哈，为什么会有虚空异兽在这里呢？啊，哎，这有个人哈，叫商人利亚姆，我们跟他对一下话。哎，这个长毛的，这个长毛的耗子，闻臭鞋的小狗，哇塞，这个翻译我也是醉了哈。问他在找谁，哎，说是他的学徒哈、啊、他曾经对他视如己出，但是 他背叛了他哈、啊、哎，这个任务叫做暴力接管哈、啊、他这个很恶毒哈、啊、这个诅咒他，哎，他让我把他的这个加文，这个人叫加文的狗头带过来哈、啊、问他发生了什么问题啊，哎，他说他的欲望太高了啊，他想就谋害他，就谋夺他的货物哈、啊，啊，我们帮他复仇，答应他哈，答应他。哎，然后把这个坟墓给挖开哈。你如果不开这个灵视技能，你智慧比较高哈，你挖开这个坟墓，哎，你吃了这个尸体上的这个东西哈，你也能大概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也能接到这个任务哈，都是可以的。嗯，就是原罪二的这个里边哈，就是接任务的这个方式哈，和触发任务的方式都是多种多样的，都是可以的哈。啊，然后我们先回浮木镇哈，看看他的这个徒弟怎么个情况哈。哎，我们回去啊，嗯，这边哈，这边，走一走哈，走一走。
过来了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先进来跟他聊一聊哈，我们先跟他聊一聊。嗯，嘉文哈，就是这个人。哎，他说我那位同事真是完全没有用，他把我当成服务员了哈，他要一碗家常炖菜哈。我们可以先跟他聊哈，说我不是服务员哈。啊，他就非常想吃一碗家常炖菜。哎，我问他怎么了哈？问他怎么了？哎，他说他亲爱的导师被杀了哈，被虚空野兽杀死了。他说他劝他不要在山里行走啊，他不听他的。哎，他又给了我们一个任务哈，叫账本上的红墨水哈。哎，他失去了珍贵的货物哈。哎，然后我们可以哈，我们可以直接跟他说哈，我们已经见到你的导师了，我们要杀了你啊，也可以啊，先把他的这个完成，因为，这是两个任务哈，可以看到任务的名字是不一样的哈，这个可以得双份的经验哈。哎，我把这个就是刚才捡的那个木盒子给他了哈，可以看到得到7575的经验哈。哎，如果你那个木盒子我们是可以撬开的哈，是可以撬开的，如果用撬锁技能撬开了以后，给他个空盒子也是可以给经验的，不过给的是6000多的经验哈，差一点点。但是没关系哈，这个人反正之后我们是要除掉的哈，我们那个盒子还能拿回来，所以无所谓哈。所以我们就给他这个哈，这样还能多得一点哈。然后我们记得他要吃炖菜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直接在这里跟他开战哈，因为如果直接这样开战的话，酒馆里的其他人都会跟我们为敌的哈。而那些都不是坏人啊，没有必要杀了他们哈。然后我们就可以来到这个后面的厕所，跟这个厕所互动一下。哎，有人在使用哈 ，occupied。啊，问他怎么了哈？他说他吃了坏了的炖菜哈，这个炖菜怎么坏的？哦，他说加了这个被污染的这个鱼以后哈，这个炖菜就坏了，我们就得到了腐坏的炖菜的配方。哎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做一点坏事哈，我们就可以这个啊，做一个腐坏的炖菜哈，这样就可以把嘉文给引出来啊，我们给他吃一个这个腐坏的炖菜。哎，问他你想不想再来点炖菜啦？啊，给他哈。哎，吃了哈，吃了。哎，然后他就去跑去上厕所了，闹肚子。哎，我们就可以站在这个门口坐等他出来哈，等他出来我们就除掉他哈，他这个忘恩负义的人哈。哎，忘恩负义的人。然后看看。打四个人打他一个哈，也不用做什么战前准备了，他应该马上就会出来哈，马上就会出来。哎，出来了哈，出来了，我们再跟他对一下话。哎，他问我们炖菜加了什么哈。哎，我们告诉他哈，就是受他导师之托要杀掉他。哎，他说那老人是个骗子哈，总是暗藏试着藏着什么惊喜之物。哎，然后他是个精灵哈，他就吃了这个人的肉，想获取他的记忆哈，发现什么也没有，所以就是他的欲望，就是让他杀了他的这个老师哈。所以这个人实在是坏透了。我们西贝尔要除掉你。看一下。所以这个游戏里对于精灵的设定其实还是有一点偏邪暗的哈，偏邪恶的哈，就是没事就靠吃人肉获取对方记忆这种啊，还是挺那什么的哈，挺不舒服的。哎，他是个刺客啊，这个游戏里的刺客好像没有好人哈，没遇到过一个是刺客职业就是比较好的人哈，我们就不照宝宝了哈，怪麻烦的。那个动画太慢了。哎，控住哈，这就已经是个死人了。随便打哈，随便打。Beast 难得炸一下哈，炸一下吧，炸。你看这个 Beast 就炸一下，这个我们都掉的血比别人多哈。哎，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的尸体。哎，可以看到哈，这有个钥匙啊，然后还有这个箱子哈，都是有的，还有他的头颅。哎，我们就全都收下了哈。然后我们可以把他的那个盒子给打开啊，看看里边究竟什么宝贝哈，让他这个至于杀了自己的导师哈。哎，那个钥匙就是开这个的哈，其实也没什么哈，都是一些。啊，这都卖不了几个钱儿哈，这也值得他干这种事儿哈，真是。然后这东西就没有用了哈，就扔了哈，这钥匙也没有用了。哎，然后这个头，
这个头你可以去还给他的导师去完成任务哈，也可以让这个我们的伙伴吃掉哈。为什么？因为吃掉以后会获得一个天赋啊，就是交易永久加一哈，就是交易这个技能就加一，我觉得还是很值当的哈，还是很值当的。然后来到这边哈，可以看到一个隐秘地点，我们不着急哈，我们先跟这边有一只猫，我先跟这只猫对一下话。The cat stares up at you. 哎，这是一只白猫哈。哎，他说他猫有九条命啊，他说八条已经没了。哎，但是他很高兴，不知道为什么哈。哎，他想死，看起来哈，他愿意失去最后一条命。他要那种发臭的鱼哈，我们可以尝试着给这个新鲜的鱼哈啊。哎，新鲜的鱼看来不行哈，他就想要虚灵化的鱼啊，那么给一条虚幻化的鱼。哇塞，你这么再给一条。哎，他给我们在地图上做下了个点哈，做了个点，说明有一个宝物在那边哈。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哈，可以看一下。哎，在这里哈，在这里可以看到猫咪的宝藏啊，猫咪的宝藏。哎，然后我们可以挖开之前的这个地方哈，可以看到是一个小猫的尸体哈。哎，肯定是他不说他八条命已经没了吗？不知道是他之前的哪一条命哈，就葬送在这里了。哎，我们就也可以拿到一点东西啊，然后再回来那边还有一个宝箱哈，那边那个宝箱这个地方太讨厌了哈，这个地方为什么这么多油？哎，这边哈可以看到左上角这个地方有个宝箱，但是那个宝箱需要比较高的这个盗窃才能打得开哈，然后但是它的钥匙就在这里哈，就是在这里。哎，这个游戏设计的基本上这个宝箱的钥匙都不会太远哈，找一找总有办法找到的。就是告诉你，你不点偷窃这个技能哈，你大多数的东西你也都能拿得到，这里边就没有东西了。然后我们再说回嘉文的那个头哈，嘉文那个头你如果还给他的导师的话，那个导师一是会给你一笔经验奖励哈，二是他会在地图上再给你画一个点哈，小米给大家指一下，大概在类似这个位置哈，这个位置，哎，再画一个宝藏的位置哈，告诉你他这是他藏的，你可以去开啊。哎，但我觉得不值当哈，我觉得还是让我们的这个洛斯小姐姐哈，说干咱就干哈，让我们的洛斯小姐姐戴上这个变形面具啊，然后变身精灵，对吧？变身精灵啊，看看哪是精灵，这个是精灵。然后把这个头吃掉哈，让他获得这个天赋啊。是，哎，获得一个剧痛啊，就情商之道，情商之道。嘉文杀了他的导师啊，把导师的生意抢了过来啊。就是这样啊，这个不过这个精灵漂亮多了啊，我觉得这个精灵很好看啊。好吧，我们还是变回来哈，变回我现在自己的样子哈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走了。我们的洛斯小姐永远获得了一个这个交易加一的这个天赋。我们现在交易非常非常高了哈，非常高了。然后那个宝箱那个位置，即便你不完成这个任务，你只要智慧够高哈，你也可以看得到的。所以点不点也无所谓啊，也无所谓。哎，然后我们就再开始清这边的这个任务了哈。这边的这些矮人被神秘的控制了这个任务哈，这里，哎，一般这个主角一说话哈，再加上有这些东西乱七八糟的，这大家都知道哈，这地方要有战斗哈，而且是一场伏击战哈，有人伏击我们。我们好像是可以说服他的哈，我试试。哎，想驱散他们，控制他们的这个东西啊。哎。哇，这么容易啊，就只要有神秘者标签这就屈服了，这也太容易了点儿了。我们上去哈，上面还有一些东西可以拿，这场战斗也可以打哈，打了有一些经验奖励啊，但是不是很高哈，所以打不打都无所谓，但是这上面是有一些东西的哈，有一些东西的，我们可以上去。看一下哈，这边，这里发生了一场屠杀。其他的垃圾都没什么哈，我可以自己捡啊。这个，但是这边有个洞，我记得哈，有个洞，哎，那个山洞里有人哈，山洞里有人，我们可以跟这个山洞互动一下哈。
可以只让我们走掉啊，哎，多试几次就可以跟我们说话了。哎，藏了一个人哈，尝试着套近乎。他说他叫沃伦哈，哎，我们帮帮他。哎，他的同伴在外面已经没救了哈，我们说服一下。告诉他别担心啊，告诉他别担心。到处都是鲜血和尸体啊，问这里发生了什么？都在厮杀。虚空异兽出来之前，他把瓦莱恩救到了这里哈。洛哈得知这件事情哈。好吧，没有得到什么哈，但是好像有你这个选项，如果选的比较对的话哈，就是之后那边那场战斗，他们几个是会来帮忙的。具体怎么选，小米不是特别清楚哈，也不知道我选没选对，我们一会儿看吧哈，看能不能他们会不会过来哈，会不会过来，然后我们再下去哈，再继续沿这条路往前走。哎呀，结束。哎，前面有一个红十字的点哈，红十字的点。是这个人吗？让他对话一下哈。哦，是那个渔夫啊，这是之前那个渔夫跑到这儿来了。哇塞，你不是去和酒边喝酒了吗？我这个戒指戴的还挺好用的哈，不想给你啊。不提，拜拜啊，拜拜。要不还给他啊，还给他吧哈，不差那一个戒指，交涉加一而已哈，给你。给他吧，给他吧，哎，能得到5000经验哈。那我们的费恩需要再找一枚戒指哈，交涉就减了。那就还带回这个蛤蟆戒哈，蛤蟆戒。行吧。然后毕竟是人家的结婚戒指哈，我们就不抢了。然后我们再往前走哈，看看哪里啊？哦，这是这里啊，他是沿着这儿爬上来了。哦，他在这儿。我说他怎么跑到这个地方来了？好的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哎，前面这儿又有一个这个尸体现场哈，这又有一场战斗。这场战斗可比刚才我们遇到两个人的那个要难一些啊。哎，最好能想办法这个先调整一下哈，否则这个还是不太好打的哈，我们快速保存一下。但是我们现在等级比较高了哈，可能也还可以。那我们上去哈，占领好的位置啊。然后你的 Beast 现在也能位移了。站这儿行吗？站这儿好像不行哈，我得上到这边去好像。这有陷阱啊，有陷阱。哎，上到这里哈，上到这里。哎，上到这里哈，然后，露丝小姐呢？露丝小姐要下雨啊。还是下血雨吧啊，下血雨，下在这边。好像下到上面去了哈，下到上面也无所谓。因为上面会有矮人伏击我们嘛，在上面找宝贝是可以的哈。哎呦，哥们儿，我都还你戒指了，你回家找老婆去吧，别在这儿了，好不好？哎，来了哈，来了。我们也可以再试试哈，看能不能说服啊，不差这点经验啊。哎，不行了，这回就不行了。哎，还是他们的仙功比较高啊，他们都是召唤师啊，可以看到啊，他们都是召唤师。哎，我们的西贝尔哈，西贝尔看一下情况啊，这边啊，这边是个没有物甲的哈，两个都没有物甲。哎呦，那我们也不能发两个击倒剑啊。先击倒一个吧哈，先击倒这个哈。哎，剩下的呢我们就 A 他。好在他们的血都不是很多哈，应该不太难。哎，这个人终于走了哈，终于走了。
我们再看看他什么情况啊。嗯，有雪下的太远了，雪下到这儿来了，在这儿招也不是不行啊，不太好，要不就招在他旁边吧，招个纯物理的宝宝哈。哦，然后这个关于这个助能哈，我上一次打那个魔妖不是利用的这个是土系的技能哈，其实宝宝里边也有助能，也有这个毒系的助能，也可以用这种助能的方式哈，让我们的宝宝带这个毒系的属性去打那个巨魔也是可以的啊，也是可以的。怎么来让宝宝有毒系的助魔这个助能？一是也是在制造一个毒的表面哈，在那上面招宝宝。第二个呢，也可以找一个随便找一个哈，土系的技能书和一个召唤系的技能书一起合并，就是合成哈，合成以后生成的这个技能就叫这个就是毒系的这个助能。哎，与它相似的哈，这个什么水系、电系的助能都可以这样合成哈，都可以这样合成。就是强制把这个宝宝的属性给改成某一个元素属性啊，其实就是这样的。我们把它扔下去吧，我们这没什么用啊，没什么用，我扔下去。嗯，可以给宝宝扎加一个 AP， 看不到哈。那给我们的费恩加个 AP 吧。嗯，洛塞尔杰哈，洛塞尔杰也干不了什么哈。要不就飞上去哈，飞上去，然后把这些人扔下来啊，扔下来方便控制啊，方便控制，这扔给菲恩吧，然后上个孤王。但是小米个人觉得这个助能的这个技能不太合适啊，还不如直接制造一些，就是让其他的伙伴制造一些地表哈，然后你通过这个对于这个地表的这个属性的改变哈，来让这个宝宝获得属性比较合适哈。但是这个唯一的方便就在于呢，你可以在战斗过程中直接就改变它的这个元素属性，也是有一定的用途吧。喜欢的小伙伴可以合成试一下哈。哇塞，这就被收了哈。我们的西贝尔伤害永远是很给劲的。主要是我们现在技能的这个等级已经碾压了啊，所以打他们完全不费力啊。哇塞，这个爆炸，这个爆炸很伤了就。嗯，我们的洛斯小姐姐呢？不知道能不能控住她哈，应该是控不住的。控不住就给她扔下去吧。可以给费恩加个奖。Beast 不用动了。好的，我们的西贝尔呢，可以把人收掉。结束战斗。就是战斗哈，然后看看捡一捡尸体，刚好啊，都是我的。哎，就可以走这一路就可以看出来哈，有很多这个矮人被控制了哈，被控制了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哈，莫名其妙的被控制了。我们跳下去吧哈，跳下去。随便捡一捡哈，稍微捡一捡，然后我们继续往前走哈，继续往前走。这个丢戒指的大哥还在这儿瞎转悠呢，
真是还在这瞎转悠。然后我们往旁边走哈，我们看一下哈，往这边走。哎，这个地图还是挺大的哈，有一些这个边边角角的地方有一些小东西哈，要可能要自己探索一下哈。哎，这里有一个，走到这附近就触发了一个任务哈，是一个燃烧的先知。咱们可以看到这有五个火炬啊，五个火炬。其实呢很简单，就是需要我们超新星行不行啊？会不会太火爆了一点啊？哇塞，看来是不行。啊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哎，就同时把这五个火炬给点燃就可以了哈。哎，然后我们跟这个先知互动一下哈。哎，他也说布拉克斯雷克斯哈，诅咒他下地狱哈。我问问这个对他做了什么哈？啊，他了解他的秘密哈，他对他施以了火刑。哦，点燃这个火炬其实是对他的一种惩罚。我走在了一条被火焰吞噬的道路上啊。他就给我们一个奖励哈，其实也没什么哈，没什么。然后这儿有一本这个预言之书哈，也可以读一下，但是写的很晦涩哈，没有什么内容。其实小米觉得哈，就不给大家念了哈，就是文本写的比较晦涩。哎，然后我们继续往前走哈，走到这边有个海岸哈，把这个花拿着。哎，这边有个海岸，我们可以让菲恩一个人下去哈。哎，可以看到那有一盏灯哈，有一盏灯下去。哎，有一个古老的灯哈，有个古老的灯。我们直接把这个灯哈给他，拾取哈，拾取，不要跟他互动哈，不要跟他互动，因为现在这个灯神还是有点麻烦的哈。我们再看一下这有没有什么别的东西，没什么哈，就几个鱼堆哈，看有没有幸运，没有，幸运没有，好的，那这就没什么了，哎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走了。这边也可以上去啊，上去是从另一边上去啊。我们也看看那边有没有什么吧，我们可以用金字塔传过去哈，没关系的。这边我也好久没玩了哈，有什么内容吗？好像没什么啊，就是边边沿沿的多走一走，没准会触发这个智慧，可能有宝藏哈，就是这个东西。战斗肯定是没有什么了。哎，这就是刚才伏击我们的那个人站的那个上面哈，其他的也没什么。好的，我们回去跟我们的伙伴汇合。哎，然后前边还有一个地方哈，有一个点。太远了哈。这儿呢，能过来不？行吧，那我手控一下哈，手操一下。好的。走着，哎，去看看这个宝藏哈，宝藏。这个好像是猫给我们的那个宝藏哈。I've spotted something. 哎，就在这里，看看猫能留下什么好东西啊？估计没什么好玩儿。一个大破箱子哈，哎呀，果然，这也有点太次了。哎妈呀，我这个松鼠啊，疼不疼啊？哎呀，这个松鼠太激烈了。哎，可以看到哈，这有很多死去的矮人的尸体啊，然后有很多这个陷阱啊，我们可以直接冲过去哈，也可以稍微的绕一下哈。这个燃烧的那个塔在哪儿来着？这个有一个灯塔，哎，我捡了个油桶，哎，行，捡就捡了，反正我们力量高哈。哎，这边保存了，就说明前方有大战哈，前方有大战。我们先不管啊，在这上面哈，在这上面，我们也是老惯例哈，让菲恩自己上去。省着这个麻烦哈，慢主要是。全是陷阱，陷阱。这松鼠又上来了哈。哎呦，这尴尬啊 ！CD， 等等 CD 哈，加个血。哎，前面还有一场战斗哈，就是进这个洞穴之前的最后一战哈。这场战斗小米看了一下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我们可能要下一期哈。哎，这个警告手册我们之前已经读过了哈，那意思就是说
金元导师警告别人啊，是这个不要相信这个火光哈、啊，这个红木镇这里是没有灯塔的哈、啊，没有灯塔的，不要相信火光。我们也可以跟这个矮人对一下话。The spirit looks out to... 哎，他们真是狡诈哈、啊，有点燃火堆吸引别人撞过来哈、啊，他就是吸引别的船撞过来，来伏击这些船啊。哎，说落花的矮人们点上火堆，船长们就会跟随过来啊，然后轰的一声，货物都洒落在礁石上。哎，所以说落花其实是个非常坏的人物啊，他就是干这种抢劫的生意。哎，他还在做一些走私偷运的勾当哈、啊。死神海湾周围的人们对于鬼鬼祟祟的救援导师从来没有什么好感啊。哦，是救援导师发现了他啊。哦，他是一名救援导师啊，曾经是。哦，他曾经就想把这个双面间谍的感觉哈、啊。哎，我们把这个火焰就扑灭就好了哈。哎，这个东西没有经验奖励哈，但是有这么个事儿，可以就是让大家知道一下哈，这个剧情是这样的。哎，也是我们一直看到的这个警告手册里写的内容哈。哎，然后再往前就是那场战斗了哈，就在这个前面。在这个前面哈、啊，就在这个前面，这场战斗触发的时候哈、啊，会有一个虚空异兽在这里哈、啊。你就是一走到附近就会有一个虚空异兽，然后你最好，你如果想要吃这个虚空异兽的经验哈、啊，你就尽快触发这场战斗。你如果嫌这样战斗难打呢，你就可以等这个虚空异兽飞走了以后，你再触发这场战斗哈、啊，都是可以的。哎，大家自由选择哈。那这场战斗呢，我们就留到下一期了。那本一期呢，视频也就到这里了哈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